漂亮的锡货越小越好，好的木料越大越好。天下之大，美人多的是，唯有好木料难求大料。大家好，我是鸠摩师傅，这是我们山东的一位粉丝，在1年多前就已经找到我，说要给他定制一个茶盘，时间不是很急，但木料一定要好，材料要采用正宗的老挝大红山之老料，木料要夹子少，宽度要55以上，最好的话就是黑飘红老料，要不然其他木头根本配不上他的500万元的大茶桌。当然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经过1年多的漫长等待，终于在近日在国外物色到此料。这个料长度90，宽度55，全黑飘红老料，无锡拼补。原材料就花了1万大几，客户要求制作荷叶蜗牛的题材，而且层次要分明，做高温烫蜡工艺，整个茶盘制作周期耗时10多天完成。看一下做出来的效果值不值得1年多的漫长等待。